文化局美术馆二楼在七月份有一档鼎之玉英双展，是由王鼎之展出自创的书法字体，以及黄玉英展出了花鸟山水国画作品。两位老师各有专长，也用独特技法呈现了书画魅力，让观赏者可以领略到书法国画的优美意境。书法家王鼎之十多年前开始琢磨独特字体，要创造个人的风格。他的书法作品辨识度相当高，也独具个人指标。任何一个艺术者一定要有他独特的一个风格，不管是唱歌的人，不管是这个写作的，不管是绘画，不管是书法。那么你到学习一段时间以后，就是临摹其他人的一段时间以后，你一定要设定自己的方向。那么设定自己的方向，当然你就是要想你如何能够让自己独特，那表示要设计了。那设计一个方向以后啊，你就往前走，才能够达到你的目标。重要的是一定要跟别人不一样。那你想，那么几千万人在写字，怎么可能你会突出来？你如果一直在临摹古人的东西，怎么可能会突出来？所以你一定要自己方向。那自己的方向，我认为必须要经过设计的。你如果突然的这个让自己好像盲目的走，说不定会浪费很多时间。所以写字最终啊，还是要理论去带你的笔，要用心去带你的笔，那么借着理论，借着心去带动你的笔，而不是你的笔一味的想着别人的字去写字。擅长国画的黄玉英，无论是花鸟山水都十分的细腻精致，一笔一描神韵相当的清晰。收集以前的一些作品啊，留下来的，然后山水是属于邀请展，在这里常常被受邀请的。那因为几年前今年那一年是属于主题是鸡，在回来驿站那边展，就是花莲客人，然后就收藏着，然后陈校长找我们临时来，就跟王鼎之王社长啊一起来这边合展，其实是双展，然后还有那个江教授他们的，因为他人很像不在，所以就以他的收藏就是称为典藏展这样子。属于写意的，写意的话，我是比较就是不是注重就是专攻山水跟花鸟，写意画的。书法家王鼎之、国画家黄玉英的双联展七月份在文化局美术馆展出，两位老师高超的技法呈现出书画艺术的高深意境，也让观赏者可以领略到国画书法的优雅情趣。记者吕慧焕是报道。